台湾省临时省议会第二届第三次大会在1944年6月27日开幕，严主席亲临致辞并作施政报告。严主席对全体议员说，省议会是人民与政府之间的桥梁，各位议员来自民间，都是民意代表，大家一定能将民间的情形告诉政府，同时各位也都了解政府的施政方针，希望能够将政府的意思转达。